这是6月9日，周润发和妻子及杨紫琼、陈凯歌在上海国际电影节上拍摄的合影。发哥40多年前的上海滩开启了港片风靡内地先河，陈凯歌则是以《霸王别姬》成为导演界的明星，杨紫琼、周润发更是在上亮节《梦回卧虎藏龙》。发哥在给四人进行自拍时，更是跟陈凯歌开启了玩笑，说拍戏我听你的，但合照时你必须得听我的。陈导也是乖乖的站到了边上，两人是合作多年的老搭档，关系也是非常的好。